哎，大家好，我是莫酸奶爸啊。这个今天呢，外头啊狂风暴雨啊，昨天还30来度呢，天气特别好。然后昨天晚上啊，刮了一宿狂风啊。这个狂风啊，跟前两天这个墨尔本的狂风简直有一比啊。前两天那个狂风都已经达到将近说100多公里，有的地方达到120多公里每小时。那风啊，简直太大了啊，吹的整个这个房子感觉都忽悠忽悠的，就那种感觉。然后再加上我昨天打了疫苗呢，这个胳膊呀，哎呦喂，真是酸疼啊！这是我打的第二剂疫苗啊，第一剂呢胳膊是有点酸疼，但是这剂呢就感觉这个胳膊酸疼，浑身都酸疼。这个昨天晚上睡觉也没有睡好，只要一碰啊，只要一翻身一压到就疼醒了。然后今天早上起来呢，感觉稍微好一点啊，我感觉活动活动呢，稍微可能能好一些，但是这个，哎呀，反正就是好像比第一季要严重一些啊，这季，然后感觉有点累，然后这一大早上起来呀，就是还是接着下雨啊，然后就这个气温呢也是降下来了，我现在呢要这个开车呢去做一个核酸去啊，做一个检测，然后检测之后呢，就是如果没什么事儿呢，我这个现在再休2星期假啊。然后我就可以进屋呢，跟孩子玩一玩。然后就最近这段休假的时间呢，能跟这个朋友啊，还有这个我弟弟他们要聚一聚啊。因为这个都已经好几个月呀，没见着这些朋友啊，没见着这个亲人了。所以说今天做一个核酸检测啊，然后之后也是为了自己家人安全呢，也是为了朋友们好啊。因为我这个上班啊，真是挺不安全的，所以说还是自己做好检测，然后之后自己注意点啊。行了，现在咱们去一起做个检测啊。看这天，啥天呢？哎呀，这鸟，你不是要进我车库里来吧？吓我一跳！哼，哗哗的下着雨啊。哎，这大下雨天的，应该是检测的人应该少吧？这每次一检测，上次我检测排了将近1个多小时啊，然后从这个排队到检测完，大概得有2个小时，就是说这个速度特别慢啊。今天我去这个离我家这个附近近一点的地方，这个上次有一次我检测了一次，大概也就等了半个小时，但是希望今天下雨啊，人少一点啊。走着，哎，到地方了啊，但是这个地方今天人呢特别的少，前面就有个3、4辆车吧。也没有以前那么复杂，问这问那的啊。现在就问一下，你之前有没有过阳性啊？说没有就完事儿了。看，现在这儿啊都没有什么人，根本基本上就几辆车，就有个几辆车前面。哎，Hello，测完了，出来了。这个之前我测试过几次啊，就有网友问啊，说你们这测试要不要钱啊？我们这测试不要钱，都是免费的啊。然后还有打疫苗呢，也是不需要钱的，都是免费的。然后这个现在啊。这个我就回家等结果啊。这两次测试，这个在这边测试都好啊。我觉得这边这个是很大的一个地方，然后呢，他这个人呢，可能这个医务工作者啊，测的人也多，然后他的手法呢也是特别娴熟的，然后他捅的呢就不是很疼啊，他捅完嗓子眼儿，然后再捅鼻子，两个鼻子眼儿都捅。但是我在之前我在别的地方做呀，哎呀，给我捅的难受的，就好几个小时，就感觉是鼻子里有东西似的。行了，测完了呢就安心了啊，然后回家呢就等着等大概这个1天的时间吧。基本上我前两次测都是说今天你测了，明天大概这个时间，就是说大概24小时吧。但是他一般的情况下他都说大概在这个24到72个小时之间，而且这边的测试啊都是不需要这个下车的啊，然后在车上坐着就行。然后他有人给你登记，因为我之前已经测过很多次了，所以说我有那个号了。来了，只要告诉他那个号，我所有的信息都在里面了。他只要确认一下我说的是对的就行了。然后开开车窗，然后他直接就给你测。测完了之后呢，他这个结果呢会给你发这个电子邮件或者说发短信啊。之前我是两个都收到了。然后现在这个检测是非常简单的啊，所以说这个我觉得呀，在澳洲的小伙伴如果这个疫情非常紧张的话呢，没什么事儿呢，就去这个测试点测一下啊，捅一下啊，让人家就是说这个自己也安心哈。好，到家了啊，这个希望这个检测结果赶紧下来吧。下来之后呢，这个如果没有什么问题呢，我就可以这个不隔离了，因为我现在休2周假，然后可以跟孩子呀、家人呐一起欢聚一堂了啊。不至于这个我自己孤零零的在这个车库继续隔离了，然后还可以跟这个亲朋好友啊在一起聚一聚啊，因为现在墨尔本也解封了啊，任何地方都基本上都解封了，然后这个我们也可以出去溜达溜达啊，虽然说这个现在外头还是不安全呢，
但是这个因为这个在家憋的时间也太长了，我也想开着车呢，带孩子呢出去上公园啊，找个人少的点的地方啊，转一转呢，溜达溜达啊，带着孩子出去放放风啊，因为这个孩子啊在家都快憋疯了，这个我媳妇儿都快憋疯了，所以说这个也得适当的出去放松一下了。行了，希望这个检测结果快点下来吧。这期的视频呢就给大家拍到这儿了啊，如果喜欢奶爸的视频呢，记得点赞和关注啊。好了，咱们明天见，拜拜。